推动民族品牌跨境出海，助力中国制造品销全球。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国货出海优品推荐。今天给大家分享的是来自深圳普利斯顿工业有限公司所生产的 PSV6 Plus 蓝牙对讲机。这款 PSV6 Plus 蓝牙对讲机拥有850毫安超大容量，远超同类型产品2倍续航和待机时间，通话大于12小时，可待机240小时。PSV6 Plus 对讲机拥有专业 CSR 蓝牙对讲芯片和射频芯片，信号更稳定，断线几率减少20%，机身增加生产日期及机身码，保证用户保修权利。固件和软件重新调配，全新升级，对讲更清晰稳定，音质更上一层。海外有注册品牌并提供品牌授权，确保零售无忧。175对讲最多6人使用，拥有 IP65级防水、防风、防噪功能。